来看高雄凤山一栋公寓昨暝发生3人的命案，是78岁查某厝主甲51岁、53岁后生查某囝。现场有留手尾字，无排除3个人是行地路。当地里长表示，这个伙仔经济困难，老母当病，后生是身心障碍者，拢靠查某囝趁钱饲家。因伫几天前也捌行地路，互厝边发现救回来，不过这回煞是袂负主动。 警方甲里长破门入去，两男一女倒伫房间内底无喘气，厝内有遗书，还有烧炭金炉。警方排除外力介入。当地里长讲，这口罩长期经济无好，几当前嘛捌想袂开，加在互发现救回来，这个说袂赴。或许他们存着一种家丑不可外扬那种心态，他们基本上都婉拒各界的帮忙。看到我，较早行伫遮甲我囡仔聊天，最近看到我拢。 跳对变过，拢无爱，我就感觉异样。受到厝边救袂回来，当年关怀这口罩的林长真艰苦。伊讲邻里知影这口罩有过轻生的念头，拢会斗注意，因有疑踪。毛厝边讲着，这口罩对人是真好气，不过敢若无介愿意接受帮助。社交退缩啊，人际回避啊，跟你表达说啊，我觉得最近日子过得很苦啊，就快活不下去了。 在这个时机的时候，他就是在一种抽出一些求救的讯号。心身科医师建议，有过轻生记录者要特别注意，若当年受到疾病，还是经济无好来艰苦，嘛有可能有歹念头，身边的人都要加注意。社会局即时回应，这口罩4当前捌轻生通报社会局开案，提供的物资、急难救助等等，嘛协助来得到身心障碍证明甲新疆的生活补助，后续评估因生活稳定。过当1月结案，市府拢有透过轻生防治甲 社政系统关怀，后续会来联系的家属处理的求诉。记者王刘婷、柯正准高雄报道。